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真情故事会。慧敏，送到这就行了，我没买你的票，你回去吧。老公周凯的声音在机场的检票口响起，轻飘飘的，像在说今天天气不错。我的兴奋僵在脸上，愣愣地抬起头。什么意思？这次带全家出国度假，要去7天，家里的房子不能没人看，所以干脆没买你的票。他笑了笑。而且我们去旅游是辛苦了1年，特地去普吉岛休息。你不用上班，天天在家休息，还计较这个？全家加上公婆和小叔子，一共6口人，都默契地看手机，没一个说话。我看着一脸理所当然的周凯，7年了，我为了他辞去工作，做了7年的家庭主妇，1年365天，日日无休。到现在我才知道，原来他从没在乎过我的付出。好，我点点头。我回家看房子。周凯愣了一下，像是没预料到我这么轻易就同意。送他们登机前，我盯着这一家子人，问：“你们确定要这样安排对吧？”我提起昨晚满怀期待收拾好的行李，转身离开。工作人员已经开始检票，每一句温柔的旅程愉快传出来，都像把刀子割在我的心上。周凯追出来，小声拉着我：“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这次带全家出国度假，花销已经很大了，我只能去掉一些没必要的支出。”我的脚步顿住。没必要，周凯理直气壮地回道：“对啊，我们不是早就说好了，这次全家度假是因为大家都辛苦了1年，所以年底了去普吉岛好好休息。你不用上班，天天都在家，还休息不够吗？”我不敢置信地盯着他。什么叫休息？在床上睡到自然醒觉休息，凌晨5点起床给你们一家人做早餐不叫休息，躺在沙发上什么都不干玩手机叫休息，洗碗拖地，送孩子上学，给你弟洗鞋不叫休息。周凯，我跟你结婚7年，1年365天，你告诉我，我哪天真的休息了？我甩开他的手：“你们全家去玩吧，不用管我。”周凯张了张嘴，想说什么。婆婆开始催促：“阿凯，还愣着干嘛？赶紧的，检票了。”小叔子拿着护照：“哥，别管嫂子了，她脾气臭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等回国给她带份礼物就行了。”6岁的儿子跑过来，拽上周凯的衣服：“爸爸，快走，不要妈妈，我要去看海。”我握着行李箱的手攥到发白，看着周凯，笑了笑：“没听到吗？赶紧走吧。”周凯眼神闪了闪，最后还是止住了嘴里的话：“好好照顾家，等我回来给你带纪念品。”他松开手，头也不回，大步地走向他心里辛苦了1年的家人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他们登机的背影，自嘲一笑。我知道，我还是没叫醒这个装睡的人。不过没关系，等他回国，我们的离婚协议应该也写好了。坐上出租车，我才发现家族群热闹得很。婆婆拿着手机，配上变形了的美妆特效，在家族群里炫耀：“大家都来看看啊，我儿子周凯多孝顺，年底特意带全家出国旅游。快看看这飞机，还是头等舱呢。”底下的7大姑8大姨瞬间刷屏：“红梅，还是你的命好，儿子儿媳都那么孝顺。”边上那是小浩吧？是不是今年毕业？哎呀，都这么高了。小叔子带着我送他的顶配耳机，对着镜头比耶：“二婶，
我哥给了我15000的旅游经费，等我回国给你带礼物啊。15000，我调出手机上的购票软件，从广州到泰国机场，经济舱只要890。890啊，我以为天价呢。想起周凯在机场时口口声声的花销太大，不必要支出，一股前所未有的悲凉让我忍不住笑出了声。我和周凯结婚7年，因为他一句我爸妈需要人照顾，我放弃了上升期的工作。7年里，我让这个统共6口人的家，早上永远有热腾腾的早餐，衣服乱扔一地，第2天永远干干净净地叠在衣柜里，垃圾也是永远不用倒的，床单被罩每周1换。公婆生病，孩子发烧，小叔子寒暑假，周凯什么都不用管，他只需要睡到自然醒，和爸妈孩子打个招呼，然后去上班，一天就过去了。我看着自己掌心因为常年做家务而留下的一层厚厚的茧子，心里凉了又凉。最后还是没忍住将购票软件截图发在了家族群里，劝告所有即将或想要结婚的人，千万别做家庭主妇，否则你的价值可能连890都没有。消息发出，原本火热度家族群肉眼可见地凝滞了一下。半晌，二婶才讪讪地艾特了一下周凯：“怎么回事啊？你们一家人去旅游没带慧敏？”婆婆的语音消息很快刷屏。真是造孽啊！哪里是我们不带慧敏，是阿凯想着我们一家人今年都辛苦了，专门带我们散心。慧敏天天在家，早就休息够了，所以才没买她的票。婆婆说到后面，甚至带上了哭腔。我要是知道慧敏这么在乎这张票，我和她爸就不去了，省得现在被儿媳妇戳心窝子。小叔子愤愤不平地抢过手机：“就是嫂子要是想来直接买机票就好了，我哥又不是不给他钱，在这儿作妖欺负我妈，算什么本事？”他说的钱是指周凯每月上交的5000块钱生活费吗？全家一共6口人，挤在我和周凯结婚时买的120平房子里，每个月还房贷3000，水电200，一家人吃喝，甚至小叔子读大学每个月的生活费都靠周凯给我的这5000块钱。钱每个月都不够，但周凯从来都装看不到。每次我提起钱不够，没钱了，他都是一边刷着手机，一边熟练地指责我：“怎么又不够了？你不上班不知道，现在赚钱很辛苦的。你在家能省就多省点，别总大手大脚的。”可是我衣柜的衣服已经3年没换了，睡衣磨出毛边都不舍得买新的，护肤品更是从来不用，就连鞋子也是我妈心疼我，特意说买大了留给我的。而周凯一家呢，公公3、5天就要去和老同学聚会，婆婆的舞蹈队一件舞裙就要3、400，小叔子读大学，演唱会音乐节一次不落。周凯不愿意花890给我买张去普吉岛的机票，却愿意给他弟弟赚15000的零花钱，当作旅游经费。我靠在车座上，一笔一笔地算着这笔账。另一边的周凯好像似乎也有点心虚。别说了，他终于露面，却只是为了结束话题。慧敏那确实是他无理取闹了，大过年的，别让大家看笑话。看着这些颠倒黑白的话，我连冷笑都觉得是给他们脸。可群里的亲戚们却都被说服了，纷纷开始仗义直言。我就说嘛，
阿凯怎么会干那么没良心的事？全家去旅游，把老婆一个人丢家里。慧敏啊，你真的自己找找原因了。大伯语重心长地拍了拍我，就是上次你婆婆住院，我看你端屎端尿的伺候，原本还觉得你是个孝顺的，没想到啊。二姑发了个白眼狼的表情包。上个月婆婆跳广场舞崴了脚，住院住了小半个月。公公要遛弯，周凯要上班，小叔子只会坐在那打游戏。于是我白天在家里收拾家务，给一家老小做好饭，晚上还要去医院守夜，天不亮就又得回家，继续做早餐。实在是熬不住的时候，我跟周凯打商量，要不给妈请个护工吧。周凯诧异地看了我一眼，想也不想就拒绝。那怎么行？护工哪有你照顾得好，还不用花钱。那些过往不曾细想的话，此刻全都翻涌了上来，让我差一点窒息。耗尽最后一丝力气，我在全城最好的律所预约了离婚咨询。这样的日子，我一天都不想再过了。之后的几天，我一直泡在离婚的事情里，搬家、查流水、找工作，忙得团团转。周凯那边却轻松得不得了。婆婆在家族群里一天8次地分享自己在普吉岛的日常。我儿子给我订的酒店、豪华套房，婆婆炫耀的语气透过屏幕都能让人感受到那股得意。还有那私人海滩，想什么时候去就什么时候去。小叔子躺在沙滩上打游戏，带着去年生日我送他的名牌耳机。出国太爽了，可惜啊，有些人就是没那个福气。小叔子的话里带着呲，他还在计较上次在群里的争吵。你这孩子胡说什么呢？婆婆横了他一眼，与其说呵斥，更像是鼓励。小叔子坐起来，一把扯过在玩沙的儿子。浩浩，你说你想不想你妈来？儿子一手拿着挖沙的小铲子，大声喊道：不要妈妈来，爸爸说了，他又不上班，来了只会浪费钱。视频到这里戛然而止，家族群却没人再回复，群里安静的可怕。反倒是周凯的小表妹私下里安慰我：表嫂，你别难过，群里的视频我爸妈他们都看了，我们都觉得姑姑他们太过分了。等他们回国了，我帮你说说他们。我心头一暖。紧接着就是更大的失落。你看，连外人都知道这样是过分了，可周凯还是假装看不见。晚上，我对着电脑修改律师发来的出版离婚协议。周凯给我发了条消息：老婆，普吉岛其实也就那样，没什么意思。我给你买了礼物，后天回国，你来接机吧。后天，我点开律师的聊天框，离婚协议明晚能定稿吗？对面回复了一个没问题的表情。我笑着打字：可以。后天，快了，离我和周凯离婚就剩2天了。接下来的时间像是按下了快进键。婆婆还是在群里不停发着在普吉岛的旅游美照，偶尔夹带一家人的合影，每个人的脸上都带着笑，和和美美。只是家族群越发安静，甚至婆婆艾特了人，大家也装看不见。而我也将这7年的行李全都收拾好，婚纱照扔了，全家福撕了。这7年林林总总添置的小家具，也是能卖就卖，一个都不留给周凯一家。终于到了接机那天，周凯提前1天就叮嘱我要准时到，说他们买了好多东西，爸妈年纪大，提不动。
非得我来帮忙拿才行。话里话外都还把我当成从前那个任劳任怨的家庭主妇。我也懒得反驳他，淡淡回了句好，然后关掉手机，呼呼大睡。第二天，飞机落地，周凯一家人大包小包地从机场走出来。哥，嫂子怎么还没来？不会睡过头了吧？小叔子烦躁地踢了下行李箱。婆婆啧了一声。慧敏不是那样粗心的人，估计是还在生我们的气吧。阿凯啊，你回去真得好好说说她，一个女人气性这么大，他妈没教过她怎么做人媳妇吗？妈妈坏。儿子趴在婆婆怀里，拍着手喊道。周凯脸色难看了起来，掏出手机拨号，开口就是呵斥：你在哪儿？不是提醒了你要接机吗？我在这里。周凯闻声猛地抬头，目光在人群中急切搜寻，终于看到了我站在不远处。不同往常的素面朝天，今天我特意穿了件素色的连衣裙，化了个淡妆，看起来得体又大方。周凯眼神一亮，拖着行李箱走向我。老婆，你今天真漂亮，还化妆了。他从口袋里掏出一个巴掌大的小盒子，里面是他从普吉岛带回来的贝壳项链，很便宜，折合人民币不到20。老婆，这是我特意从普吉岛给你带的，花了我好多钱呢。你快戴上，高不高兴？我瞟了眼那个廉价还沾着沙粒的盒子，目光落到小叔子手上最新款的游戏机，公公手腕上崭新的手表和婆婆胸前挡也挡不住的黄金项链，笑了笑。正好，我也有份礼物要给你。周凯眼里爆发出惊喜。是什么？老婆，还是你懂事？我把你一个人丢在家，你还对我这么好，我娶你真是娶对了。我从包里拿出准备好的文件，翻开，这份礼物就是我和你的离婚协议。机场门口人来人往，周凯愣愣地从我手里接过那页薄薄的纸，页眉几个黑色加粗的字刺进他眼睛里。离婚协议书。他甚至以为自己看错了，又仔细翻了翻，随后猛地抬头看我，脸上的笑容彻底僵住。陈慧敏，你搞什么？就因为没带你出去度假，你就要和我离婚？你怎么这么不知好歹？一连串的质问脱口而出，我没说话，只是看着他。在他心里，不让我参加年底的家庭旅行，大概就跟忘了买一瓶酱油差不多，都是小事，哄2句就过去了。他从来没觉得这会触及婚姻的根本，也没想到我会送他这样一份大礼。慧敏，什么东西啊？婆婆见情况不对，和周阳也从一旁走了过来。她探头一看，脸色立刻变了。周阳则直接嗤笑了一声：嫂子，你玩真的啊？周阳挑着眉，脸上是毫不掩饰的轻蔑，就一趟旅游而已，你也太小题大做了。我哥平时对你够好了。他语气理所当然，好像是我在无理取闹。婆婆也皱紧了眉头，语气带着不满和责怪。慧敏，不是妈说你多大点事，闹到离婚像什么话？一家人和和气气不好吗？阿凯工作那么忙，压力大，偶尔疏忽了也是有的，你做妻子的要多体谅。公公没说话，但站在婆婆身后，沉着脸看着我，那眼神里的不赞同和失望明明白白。一家人就这么围着我，站在机场喧闹的门口，他们七嘴八舌，话里话外都是一个意思。我错了，我小题大做，我不懂事，我破坏了家庭的和谐。周凯听着父母弟弟的话，最初的那点震惊，
慢慢被难过和受伤取代。慧敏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斤斤计较了？他声音低下去，我们以前不是这样的，就为了这么一件事，你就要毁了这个家，我真的太心寒了。他这话一说，公公婆婆看我的眼神更不满了，仿佛我真是个十恶不赦的坏人，伤了他们宝贝儿子的心。我看着他们那种好像自己才是受害者的神情，更加坚定了离婚这个选择。我没再看那份被他捏得有些皱的协议，转身就想走。等等，手腕突然被一把抓住，力道很大，是周凯。他拽着我，把我扯回来，面对着他，行了行了，你别闹了，我大人不计小人过，这次就原谅你。他把那份离婚协议书胡乱卷了卷，往我怀里塞，把这个收回去，撕掉，我就当没看过，以后谁也不提了，咱们一家人还和以前一样。我看着他脸上那副我都这么宽宏大量了，你还不赶紧感恩戴德的神情，一股极其荒谬的感觉冲上头顶，竟然气笑了。周凯，我用力甩开他的手，一字一句地问你凭什么这么自信？他皱眉，似乎不明白我为什么还要闹。我深吸一口气，一点一点地盘算给他听年底旅游，全家出国，唯独落下我一个人。你们开开心心在朋友圈发合照的时候，想过我一个人对着空荡荡的房子是什么感觉吗？周凯的眉头皱得更紧，就为了一张机票。我不是说了吗？这次预算超了，下次一定带你去，下次，这个世界上哪有那么多下次？我点了点头，甚至对他扯了一下嘴角，对，就为了一张机票。然后我转过身，不再只对着周凯，而是对着他们一家人。周凯，我嫁给你7年前我有工作，工资不算高，但养活自己绰绰有余。你说你妈身体不好，需要人照顾。你说你创业初期忙，家里不能没人操持。好，我辞了职。这7年，我每天6点起床准备早饭，送孩子上学，然后买菜、打扫卫生、洗衣物，包括周阳隔3差5拿回来的那些沾了9字油污的衬衫。中午要给你爸你妈准备药膳和午饭，下午要去医院陪你妈做理疗拿药。有2次她住院，我整晚陪床，白天还要赶回来做饭，累得在厨房扶着水池直不起腰。我语速平稳，像在陈述别人的事情，但每说一句，周凯的脸色就变一分。1个月，你给我的家用是5000块。这5000块要负责全家6口人的吃喝日用、水电煤气、人情往来，而你1个月给你弟弟周阳的零花钱是15000。周凯，我7年没买过一件像样的新衣服，用的护肤品是最便宜的超市货，我活该给你们周家当牛做马。婆婆忍不住插嘴，慧敏，话不能这么说，男人赚钱养家，女人操持家里，这不是天经地义吗？阿凯赚的钱怎么花是他的事，你管好家里就行了。天经地义，我打断他，看向周凯，你也是这么认为的，对吧？所以你觉得我没去成旅行就闹离婚，是我不懂事，是我无理取闹？周凯的嘴唇动了动，他看着我的眼神变得格外陌生，甚至是一丝不耐烦。他眉头紧锁，不然呢？陈慧敏，你说的这些，哪一样不是一个妻子、一个儿媳该干的？照顾老人，打理家务，伺候丈夫，省钱过日子，这不都是你的本分吗？我辛苦赚钱养家，让你在家清闲，你还有什么不满足的？该干的本分，我轻轻重复着这几个字。
突然觉得无比疲惫。算了，反正跟他们这种人也说不清楚。我把离婚协议书重新塞回了他手里。自我签完了，协议你看一下，没什么问题的话，我们找个时间去民政局吧。说完，我转身汇入了机场门外熙熙攘攘的人流，背后的目光如芒在背，但很快就被远处飞机起落的轰鸣吞没了。很快，我搬出了原来的家，在外面租了一个出租屋，开始自己生活。新租的房子只有40平，朝南，有个小阳台。我站在空荡荡的房间里，深吸一口气，闻到的再也不是那个家里永远散不去的油烟味和压抑感。手机开始震动的时候，我正在组装简易衣柜。来电是周凯，我按了接听，却没说话。陈慧敏，你闹够了没有？他的声音里满是不耐烦，赶紧回来，妈晚上要做红烧肉。我差点笑出来，他们居然觉得我的离开只是一场闹，是可以通过一顿红烧肉哄回去的撒娇。我说离婚协议签好字再通知我，我们去民政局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。你是不是疯了？我很清醒。我挂断电话。接下来2天，我的手机成了热线。婆婆打来，语气一如既往的居高临下。慧敏啊，夫妻吵架很正常吗？你这一走，街坊邻居怎么看我们周家？快回来，妈不跟你计较。我和周凯要离婚了。我说以后别叫我慧敏了，阿姨。你，婆婆的声音尖了起来，你别不识好歹。我儿子一表人才，还怕找不到老婆吗？你可别后悔，离婚。我懒得跟他废话。公公的电话更直接。慧敏，你知道离婚的女人多难吗？我们周家待你不薄，你现在回来，咱们还是一家人。离婚，我还是那句话。小叔子周阳打来时，语气里带着他特有的那种轻视。嫂子，玩够了就回来吧，我也挺想你的做的饭的。我直接挂断。他们轮番轰炸，从早到晚，每次电话响起，我看着屏幕上跳动的名字，都觉得可笑。这么多年，我在那个家里像个透明的人，现在我走了，才发现我有多重要。真正的转折出现在家族群。那天晚上，我正在新家的阳台上看夜景，手机突然疯了一样震动。打开微信，那个我屏蔽了很久的周家一家人群跳出99条消息。往上翻，是婆婆发的一条长语音转换的文字：各位亲戚，最近家里出了点事，慧敏这孩子不知道听了谁的挑唆，非要跟小凯离婚，还从家里搬出去了。我们劝也劝了，说也说了，这孩子就是油盐不进。大家评评理，我们周家哪里对不起他了？供他吃供他住，小凯工作那么忙，还经常陪他。下面是公公的附和：现在的年轻人啊，受不得一点委屈。周阳也跳出来：嫂子以前挺懂事的，不知道最近怎么了。我静静看着，连争辩的力气都没有了。在他们眼里，我永远是那个不懂事、不知感恩的外人。他们可以尽情地在别人面前贬低我，但这次事情没有按照他们预想的方向发展。消息沉寂了几分钟后，二姑突然发了一段视频。视频里，周家一大家子在海边，婆婆穿着我给她买的防晒衣，周凯在玩沙滩排球，所有人笑得很开心，却唯独没有我的身影。二姑的文字紧随其后：大姐，这视频是你自己发的朋友圈吧？全家人去泰国玩，就把慧敏一个人扔家里，这叫哪里对不起她？
群里一下子安静了。接着，周凯的表妹也发了一张截图，是婆婆半年前的朋友圈。9宫格照片里是全家在某高档餐厅聚餐，文字是一家人就要整整齐齐。而那天，我被婆婆安排去给她远房表姨的女儿补课，晚上回家时只剩一桌残羹冷炙。舅妈，这整齐的一家人里，好像没有表嫂啊！周婷发了个微笑表情。更多的消息涌了出来。原来这些年来，亲戚们早就从各种细节里看出了端倪，一直不说是顾及亲戚的面子，没想到他们这么的不要脸，群里炸开了锅。亲戚们你一言我一语，把这几年来他们看到却从未明说的细节全都摊在了阳光下。最后二姑总结了一句：大姐、姐夫，你们这真是自作自受。公婆没有再说话，周凯和周阳也没再吭声。深夜11点，周凯的私聊窗口跳了出来：群里消息你看到了吧？他问。我回复看了。你就这么眼睁睁看着别人骂我家人，为什么不帮我们说句话？我对着屏幕冷笑一声。从前每一次我被婆婆当众数落，被周阳冷嘲热讽，因为一点小事被全家人孤立，他都在旁边沉默，或者轻飘飘地说一句妈，也是为你好。现在他终于体会到被所有人指责，却无人站在自己身边的滋味。我没这个义务。我打字离婚协议签好了吗？什么时候去办手续？聊天窗口上方，对方正在输入的提示闪烁了很久，但最终周凯什么也没发过来。离婚后的这些天，我一个人的日子反倒越过越顺心了。早上不用5点半就爬起来准备一大家子的早餐，也不用在洗衣服拖地的间隙里手忙脚乱地想着中午该买什么菜。我可以睡到8点，泡一杯咖啡，坐在书桌前打开电脑，开始我的写作。7年前，我也有点名气的网络作者，在网上发表了不少文字。后来遇到了周凯，为了他，我放弃了事业，放弃了工作，成为了一个全职太太。尤其是生了浩浩以后，我学着做一个合格的妻子和母亲。作家的账号不再更新，电脑渐渐蒙尘，最后连密码都快忘了。我成了周家的保姆、厨师、清洁工，唯独不再是我自己。7年，我几乎和过去所有的朋友断了联系，困在那100多平米的房子里，围着灶台和孩子打转。现在想重新找工作也是徒劳。幸好天无绝人之路。我以前的作者账号还有很多读者在等我，希望我能够重新更新。所幸，我直接开始复更，不再找工作了。我重新捡起了笔，写我这些年的憋闷，写菜市场的讨价还价，写对浩浩说不出口的爱与失望。没想到，这些质朴甚至带着点苦涩的文字，竟然引起了更多人的共鸣。渐渐的，我重新找回了我自己。而我过得很好的时候，听说周凯那边却是一团糟。我离开后，那个家的运转立刻瘫痪了。公婆几年来习惯了被人伺候，油瓶倒了都不扶。婆婆不会用燃气灶，有一次想把剩菜热一热，差点把厨房点着。公公倒是会开火，但煮出来的面条不是加生就是一锅糊。周凯的弟弟周阳，每天除了打游戏就是睡觉。外卖盒子堆在房间门口都能发臭。浩浩以前被我照顾得太好，现在跟着他们，饭吃不按时，衣服穿不整齐。有次我偷偷去幼儿园看他，小脸瘦了一圈，看着就心疼。
老师也反映，浩浩在幼儿园变得爱抢别人玩具，动不动就发脾气，大概是从爷爷奶奶和叔叔那里学来的。周凯的日子就更难了，他工作本就忙，现在下班回来，面对的是冷锅冷灶哭闹的孩子满屋的狼藉，还有父母的抱怨和弟弟的无动于衷。他得先哄浩浩，再手忙脚乱地弄点吃的，然后收拾屋子、洗衣服。忙完这些，往往都快半夜了。长期睡眠不足，精力不济，工作上连连出错。上个礼拜，他负责的一个项目出了个大纰漏，被领导在会上点名批评，据说年终奖都要泡汤，经济压力一下子就上来了。也就是在这种时候，周来一下子就意识到了我的重要性。有天傍晚，我刚从外面做完美容回来，在小区楼下看到了周凯和浩浩的身影。我本想直接离开，可浩浩突然喊了一声妈妈，我还是犹豫了。1个多月不见，周凯比之前憔悴了很多，胡子拉碴的，眼睛里全是血丝。他静静地盯着我，好似想引起我的心疼，我的内心却毫无波动。此时已经是深秋，周凯不懂照顾孩子，只给浩浩穿了一件单薄的夹克。我走上前去，他在风里瑟缩了一下，委屈巴巴地看着我，妈妈。浩浩又叫了我一声，我这才问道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孩子想你了。周凯悻悻的，我立刻反应过来，他这是想用孩子绑架我。于是我问，离婚协议签好了吗？什么时候去民政局？我一说这话，周凯的眉头立刻皱了起来，他很不耐烦地看向我，在孩子面前，你能不能别说这些？我们之间还有别的事可以聊吗？我又问。周凯的神色有些绷不住了，他的语气终于软了下来。夫妻一场，非要闹到这个地步吗？看在孩子的面子上，别闹了，跟我回家好不好？我莞尔一笑，闹到今天这一步，是我的问题。周凯，我给过你机会的。周凯有些急了，他上前来拉我的手，慧敏，我知道你不是个狠心的人，以前的事是我做错了，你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？只要你跟我回家，我保证好好对你。你不想做家务没关系，我可以请个保姆。你想工作，我也可以安排你去我在的公司，只要你愿意原谅我，行吗？你不在，家里乱成了一团，爸妈什么都不会，除了添乱还是添乱。上次浩浩感冒，他们还给孩子喂错药。为了处理这些事，我工作都顾不过来，被扣了工资，年终奖也没了。慧敏，你就当可怜可怜我，行吗？他絮絮叨叨地说着，每一件事似乎都在印证他此刻的结论：离了我不行。可我听着，心里没有一点涟漪。这不是你自找的吗？你妈说你一表人才，离了我，在外面也是随便找。怎么，现在才发现免费的保姆不好找？不是的，周凯颤抖着摇头，那些都是气话。我妈不是这个意思，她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呢？我周凯支支吾吾，半天也说不出来。我没了耐心，打断他够了，下次没带离婚协议，别来找我，我的时间很宝贵。条款里房子孩子我都说清楚了，如果你觉得不满意，可以找律师谈，想让我回心转意，你做梦。我顿了顿，给他下了最后通牒。周五之前，我如果还没看到签好字的协议，我会直接向法院提起诉讼。说完，我头也没回地走了，不顾身后浩浩的哭声和周凯的呼喊。我知道有些东西不该留恋，
未来在另一个方向。那天之后，周凯没再来找过我。他回去想了很久，还是松口，决定和我离婚。去民政局的那天，周凯把车开得很慢，他双手握着方向盘，眼睛盯着前方，却自顾自地说起话来。你还记不记得，我们刚搬进那个家的时候，阳台上什么都没有？你跑去花市搬回来2盆茉莉，说夏天晚上会有香味飘进来。他的声音很轻，像在自言自语。你那时候总说，以后要在阳台上放个小圆桌，早晨我们可以坐在那里喝豆浆。我没接话，只是看着窗外。豆浆，我们后来很少一起吃饭，更别说在早晨坐下来喝什么豆浆了。他早上总是匆匆出门，我则习惯在厨房站着把早饭吃完。他还在继续说着那些在他看来十分美好的记忆，可在我的回忆里都是日复一日的劳累。我静静地听着，心里平静得像一湖水。车停在了民政局门口。慧敏，他忽然叫我，声音有点哑，真的没一点可能了吗？我没有犹豫，点了点头，没可能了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又缓缓吐出来。良久之后才说好。手续办得出奇的快，签了几个名字，按了几个手印，2个红本子换成了2个暗红色的本子。走出大厅，阳光有些刺眼。我还有点事，就不送你了。周凯站在台阶上，手里紧紧攥着离婚证。你打个车吧。好，我淡淡说道。那我走了。我转身往路边走，几步之后，听见身后传来压抑的闷闷的哭声。是周凯。结婚7年，我从没看见他这样脆弱过。我知道他是真的后悔了，可惜一切都已经来不及了。车子拐过街角，把一切都抛在后面。前方是陌生的街道，陌生的风景，和饱满独立的全新的人生。